的信息哈，咱先开第一首是第272首，272首吼，这首圣经咱平时较少念，但是吼非常的水安尼吼，非常的水的时光吼，咱这个时阵咱来念第1节甲第2节，好不好？来，愿爱上帝圣殿。救主因光着现，伫遮有大欢喜，赢过世上无比。第1节甲第2节咯，吼。愿爱上帝圣殿，救主。掀开你的诗歌本，咱的圣诗，甲掀开遐。因为这首咱平时较少念吼，所以看圣诗来念。喙拢无开呢，声音袂开呢，吼，将你对你心底的欢喜，甲对上帝较无咱个引出，安尼吼，来，愿爱上帝圣殿，吼，来，第1节，我来开始来，咱个念第1节甲第2节咯，吼，掀开啊，吼，272首哦。来，1、2、3，来！愿爱上，足赞的哦，吼，声音出来啊，哦。救主因光着现，伫遮有大欢喜，赢过世上无比。真好，这是。即碟咱搁来念，咱就新念着一只新的诗歌。即马咱搁来念第2首，第2首是349首。祈祷的时，即时极好。咱念第1节就会使吼。祈祷。吟一下吼，咱心该拍开起来哦吼，声头爱该唱出来吼，然后心敬虔，将这首祈祷的时，即时极好，将这首歌当作咱的祈祷来，咱搁来吟一下第1节吼，来1、2、3，来，祈祷的时，即时。So
今日的尾变 CD 394首吼，即首吼咱平时因为较少吟吼，咱来甲吟一届吼，第一节甲第二节吼来。OK 来，一是礼拜的白沙，太极吟是汤是山，心肝上上三路花，毋茫好一个四会第二节，人理所做着势利，逐项照主所教示，殊龙共相交欢乐，家堂忙主保护。哦，真水的诗歌哈！啊，即点咱来吟今日的，咱今日敬拜赞美，像这咱大家起立，咱来吟吼，咱来互相亲安哦，听，互咱自己做一伙来。来，互相亲安者吼。咱来领受今日的诗，咱第一首的诗歌进前，咱先来领受诗篇16篇第8节到第9节，咱同齐来读吼。我常常敬奉耶和华伫我的面前，因为伊伫我的家旁，我就无忧愁。因为安尼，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我的肉体也要安然欢喜。阿门。阿门。心大欢喜，主了心悲。我心大欢喜，让主心意，虽然世界那分别离，最终的耶稣，我心欢喜，救主拥抱会圣洁情意。
心大欢喜，注定心悲。即条咱来领受诗篇33篇第18节。耶和华，咱同做来领受。耶和华的目睭看敬畏伊的人，看望伊的慈爱的人。即条咱来吟即首敬有好歹变大无定，上帝在照顾你。好歹变大无定，上帝在照顾你，念主心的温暖面条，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带你走过，带你穿路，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传我，求你出我面前，上帝在照顾你，路当坎坷危险的时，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哪里得过，哪里穿路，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无论拄着偌大的试炼，无论拄着偌大试炼，上帝在照顾你，在祝福其中被压身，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哪里得过，哪里穿路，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咱刷者，咱来领受诗篇18篇第6节，咱同做来领受。我伫苦难中祈求耶和华，对我的上帝，伊对伊的殿来听我的声。我伫伊的面前所求的，立伫伊的言行，有水无？水，赞吼！咱即粒咱来领受即首诗歌，至圣的天父求你阿路听。至圣的天父求你阿路听，愿你属信心，甲是愿撒听。温柔个天地，天下那个天。
感谢你，愿你吟诗、唱歌，纪念传扬你一切奇妙所做。阮因为你心内得到快乐，因为你享受阮一切所有的恩典。这所有一切拢是你的智慧。你应允施恩祝福予较无你的恩典甲努力的人。阮心欢喜，踮伫你的身边。虽然伫世间，哪准伫天？阮敬虔来到你的圣所，同心阿罗。至圣的天父求你压落听，阮心清气。阮知你是阮的牧者，阮静心听候主的声，敬虔拜咧阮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阿门。主啊，求你开我的嘴唇，我的嘴就要报扬你的好名声。因为你无爱祭物，若爱我就要献。小祭你也无欢喜。上帝所爱祭就是忧伤的心。上帝啊，忧伤痛悔的心，你无要看轻伊。亲爱兄弟姊妹平安。咱三个来用信息来学了上帝。信息第272首。关爱上帝圣殿，请大家起立吟传首。Yeah.
坐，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了你，你是尊贵荣耀的君王，我要来称赞你。我要用圣洁的装塔敬拜耶和华，用清洁的心、正直的灵，伫主你的圣殿，伫你施恩的宝座前敬拜阿罗你。因为你是创造万物的大主宰，是独一真的上帝，万物拢充满着你的大恩典、大恩惠。主，你赏赐阮平安，互阮伫你的十股的指引下，大大来倚靠你。恳求主将你的道路、真理甲活命赏赐互阮。诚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伫耶稣基督十字架救赎的恩典内面，彼此扶持、帮赞、关心甲带导。阮也恳求主，互阮搁一摆伫你的面前认罪悔改，赦免阮的罪过，撤销阮一切过失，互阮踮伫耶稣基督内面，诚侪新创造的旧的代志已经过去，呾拢变成新的。阮也特别为着新心灵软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恳求信心来安慰身躯病痛的，来怜悯医治因，互阮搁一摆用信心来倚靠你、信靠你。阮将家己的路苦甲重担交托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愿主施恩赐福，伫每一位兄弟姊妹拢有刚强壮胆的心志，倚靠主来得胜。阮亲信主，听阮的祈祷，为阮备办一位合宜的牧者来到阮的当中，牧养阮的合伫圣经的教导，引带阮行伫主的道路，带领阮传扬主的福音，引带万人来归向你，来荣光你的名。阮将今仔日的敬拜学乐、牧师的讲道，所有服侍的兄弟姊妹以及众兄弟姊妹摆咧伫主你的面前，诚做芳芳的祭献上互你，互上帝得到上大的欢喜甲荣光。献上阮的感谢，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救赎阮平安。K， 咱三个 K 文第16诗篇57篇 ，K 文第16诗篇57篇伫信息后面 K 文1007页，我来 K， 请大家来印。上帝啊，求你可怜我，可怜我。K 文第17诗篇65。上帝啊，人着伫细暗称赞你。听你祈祷的主啊，罪压倒我。我要因为你的厝、你的圣殿的福气，心满意足。你眷顾土地，落雨灌压，互土地增肥。上帝好，水满满。你安尼准备土地，供给五谷。你灌溉田园，收编土地，落够野的雨水，互土肉嫩嫩。大声，你使予农作物大长。你用丰收的年冬做王冠。连旷野的草埔嘛有油得滴，草埔用羊群做衫穿，大声。献诗，请同心团结来献诗。今仔日同心团结所要献的诗歌是常常喜乐。
常常喜乐。感谢同心团结美好献诗来学罗上帝，请大家起立来做念使徒圣经，对咱的信仰告别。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就是囝，咱的主。伊对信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温州彼拉多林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第二全能的父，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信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咱三个来共读上帝话。上帝话记载伫新约圣经路加福音书第18章第1节到第8节。路加福音书第18章第1节到第8节。伫咧新约圣经第91页，寡妇甲审判官的譬喻，我来请大家来听。路加福音书第18章第1节，耶稣说一个譬喻，教是因着常常祈祷，毋通夜讲。某城有一个审判官，无惊上帝，也无对重人。伫迄个城内有一个酒馆人，豆豆去见伊讲，有人甲我做对敌，求你替我伸冤。伊久久无买，后来想讲，我虽然无惊上帝，无对重人，若是因为即个酒馆人豆豆来搅了，我要替因伸冤，免得伊隐隐来苦楚我。主阁讲，恁着听即个不义的官所讲的，何况上帝敬的百姓，明日后叫伊也为着因宽容，点无要替因伸冤吗？我甲恁讲，伊要紧紧替因伸冤。虽然安尼，恁主教的时，减要拄着世间有神吗？以上。求主将你的话刻掉伫我心。讲道，请谭牧师来讲道。牧师今日讲道的题目是基督徒的生活态度第3，着祈祷无煞。请咱注心来听，时间到牧师。请咱三甲阿头来祈祷，感谢主，阮的上帝，创造阮真做有上帝形象的人类，互阮有上帝的灵踮伫阮的内面。这个灵就是会当甲上帝相通、交谈、来往的灵，所以阮会当通过祈祷，甲主来讲话，来听上帝你的声。主啊，你知影阮拢了解祈祷的重要，总是阮却忽略来过常常祈祷的生活。主啊，阮通过今仔日你所想示互阮的话语，通过圣经。耶稣所说的譬如这个教训，也通过你无落幕的嘴所讲的，会让真做阮的帮赞，圣神伫阮每一个人的心中来做工，复兴阮，采用阮，也真做上帝你贵重的器具，也做上帝你所听的囝儿。阮安尼感谢、恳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尊名来求。阿门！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平安，常常甲咱三甲伫地。阿门！来甲咱复习一下吼，牧师安尼拢总要用4个题目来讲基督徒的生活态度。请问第一讲是啥物？毋是哦，电话老师啊吼，追求良善是毋是？哦，那是第一圣经讲对入迄个好，
追求良善。哦，第二咧，第二把它讲呀，常常喜乐。哦，虽然今仔日遮水的同心团契有无？有水无？哦，我嘛做想要来买一领衫来穿，这是好看吼，粉红啊色吼，那代表因的心内喜乐，嘛年轻至少10岁了，有无？哦，至少了吼，拢超过吼。好，所以咱多谢当新创嘅今仔日吼来唱这条常常喜乐。其实第2站嘛讲到什么？今仔日要讲的主题，常常祈祷，吼，这是连贯的啦吼。虽然今仔日要讲的第3，国语叫做不住的祈祷，台语叫做什么？祈祷无煞。有人安尼讲啦吼，那读圣经，咱大家读圣经无？有大家咧读圣经举手，好，举一半的，好，安尼表示什么？还无真踊跃啊吼！我感觉咱爱鼓励，这拢真做习惯。你若逐工无读圣经，哦，逐工有读圣经，若一工无读咧，会感觉哪？敢若欠一项物件，喂，会无？咱逐工爱食饭无？食几顿？毋哪啦，做细人起码爱食5顿，吼，哎呀，点心佫兼啥宵夜，像我若安尼暗时较晚困吼，捌一摆想啊，忍一下，莫吃，结果拢困袂去，嘛是佫起来食一个泡面，还是食一个面包，啉一个牛奶，则较好困啦，奇怪咧吼，迄叫做习惯啦，惯势啊，咱嘛是共款吼，所以读圣经就是咧食上帝互咱的属灵的什么？食米、米粮啦，咱肉体米粮都爱食咯，何况咱的灵性、咱的灵命，爱无？你若无食会安那？就孤单，就无有快乐。真正，咱试看觅，这是真重要吼。所以读圣经就亲像咧食上帝米粮，天里所享受的米粮。那呢，祈祷咧，基督徒一定要读圣经祈祷嘛，这叫灵修啊，是不是呢？咱的祈祷就亲像什么？喘气，有无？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7节讲爱祈祷无煞，就是讲不住的祈祷，不住的祷告。你即马甲你的鼻仔顶起来，莫喘气看觅，几秒钟。哦，咱来去呛水一定要安那进去，但是有可能嘛迄游泳啦吼，你若呛水要有一个啥上手。哦，迄个氧气筒，是不是呢？咱上加互你哦，你莫一直定呢，哦，那别人出去要紧放。哦，意思讲，咱无可能无喘气啦，但是喘气足自然的，敢毋是？毋过有个人若破病时，你若好像咱苏镇长老弟马街。常常看到，咱去马甲有个人爱靠啥？呼吸器，吼，上手日本话啦，吼，呼吸器。伊若无靠迄个，伊会当活无？袂当。咱即摆当真自然呼吸，迄是安那？咱真健康。所以你会感觉讲啊，喘气足简单的啦。不过当你若破病，你就知影喘气的重要。所以咱讲祈祷无煞，就亲像喘气共款，你袂当停煞，因为你若无喘气、无祈祷，你的灵命就袂健全啦。安了解无？所以祈祷要安怎？
什么叫做祈祷啦？后来咱就搁倒啊这个问题。What is pray？ 什么叫做祈祷？你先不要回答吧。嘿嘿，英宗呀，你是算资深的信徒哦。系啊，莫讲老信徒了吼。什么叫做祈祷？你甲大家讲，简单明了，记会牢安就好。干那艰苦的时才祈祷安尼哦。好，这伊的答案，伊的经验真好啊。至少伊知影讲艰苦的时会晓祈祷，哦，甲谁祈祷？上帝伫倒位？心内哦，安尼哦，上帝伫咱心内吼，是伫倒？无所不在。这是真好的一个咱去思考的问题哦。有人讲祈祷嘛，亲像在讲话啦，有无？交谈，交谈爱有对象无？系无？你即摆讲 AI 的时代，你要甲 AI 指示，你嘛爱甲伊讲呢，爱指令呢，是不是呢？后来你即摆甲做啥？你嘛爱甲伊讲，又听到、收到，伊才替你去做，有无？最近有台北市有个什么股啊？指示股吼，毋过伊嘛车本道吼，嘛跋倒啊吼。伊嘛是听人的指令呢，所以共款，咱讲祈祷，就是咧向上帝讲话，毋过上帝伫倒位？有时咱的祈祷是单向的。毋过祈祷你若要讲是双向的，毋过咱要讲上帝，你敢会甲我回答？这是足深，嘛是值得咱去思考的问题啦。就亲像创几共款，咱的祈祷亲像创几袂当听说，可见基督徒就是祈祷的人啊。等下我会来讲这个问题，咱是祈祷的人，有的信徒检测会问讲，我要祈祷什么啦？因为讲伊艰苦时就会祈祷啦，是不是？咱有一出电影叫做什么？迄个演员，迄出电影，伊敢若是讲伊要。做上帝安尼啦，上帝讲无你来做上帝看觅有无？什么天才吼？我袂记得几啊年前啊啦吼，迄演员嘛介出名，喜剧啦。想无上帝互你做啊？伊就开始逐工拢伫电脑面前，全世界的人拢咧拍信息互伊啊，伊就爱搁来回答，对无？伊家上帝求，上帝想无用啦，我哪回答袂了？你要想这个问题无？全世界拢总有几十亿个人啊，是不是？伊讲我都听每一个人祈祷，上帝敢若只有一位嘛？是不是？有当你想上帝足无用的啦，咱莫去甲落啦，也是莫去甲砸啦，吼。你这样听得懂吗？砸是什么？交掉了哈，我无问你啊。这个台语吼，有真是无法度解释安尼啦吼，莫甲我砸啦吼，不要烦我啦，他都要这个意思了吼，不要烦我。有时候我们在忙啊，咱哪咧无用，囡仔来甲咱砸，有无？那你讲你是咧创啊啦，吼！爸爸妈妈也是讲阿公阿嬷即摆无用，莫甲我砸。上帝嘛共款的，世间人较济，逐个人拢甲伊祈祷，伊讲处理会了。这咱去思考哦，到过来就讲我要祈祷什么？哪有遐济代志通祈祷？来，
这是因为咱无了解祈祷的内涵啦。我要甲咱介绍，祈祷要有5个步骤。啊，像讲祈祷就祈祷啊，那就较麻烦，但这真重要啦。哦，无毋对啦，耶稣嘛是一个祈祷的人，对不对？伊家己嘛做真好的示范，伊常常退到人的后壁，伫个清净的所在，伊单独甲上帝祈祷。学生嘛拢看到，哦，阮的先生，阮的老师则无用，所以毋知要求因，要求耶稣讲，先生啊，无你教示阮安怎祈祷，毋知咱拄正有。啊，咱常常迄个主祷文有无？主教是咱的祈祷文，啊，所以用安尼做一个范本来甲因教示。祈祷的内容其实就是包括这5项啦，你听无？这5项包括头前就是崇拜。咱想祈祷就祈祷啊，啊，就嘴讲啊，就好啊，啊，那就去崇拜。崇拜什么意思？敬拜。啊，都是就是。你对身体、对上帝崇拜，咱有咱心内崇拜的人无？有啊无？一定有的吧？我怎样讲毋是上帝哦？上帝以外有无？什么伟人啊，对吧？啊，是讲啊，真好的人啊，是不是呢？你对从心里面很崇拜他，但是咱会记，迄叫做人。不过崇拜意思讲啊，咱真尊敬伊，真敬畏伊。好，所以咱来个上帝宝座前，咱来讲上帝是咱的主，是咱的王，伊就坐伫宝座顶嘛。咱常常开嘴像主教是咱讲，阮伫天里的爸，有无？伊都在天里啊，所以就讲啊，伫你的心内无毋对，上帝的国就是咱的心内。上帝嘛无所不在，毋过伊，咱来讲，阮是天里的爸，迄是主祷文的称呼，或者是讲咱咧吟诗的时，咱来讲圣哉，圣哉，圣哉，有无？这个哉，咱若即摆较年轻的人会在当中拢会读了无标准，拢读圣哉，圣哉，圣哉，迄哉就是加在意思。一种的娱乐意思啦，加载，啊那圣哉迄个哉叫倒头哉，哈，所以避免这个错误咱若看圣诗内面伊拢有注音，第4音圣哉，圣哉，圣哉，讲3摆，有无？为什么要讲3摆？因为对，嘛毋是真重要，三位一体的上帝啦，天父圣爸、圣子、圣神，三位一体的上帝。这么种的崇拜，咧表达咱祈祷的对象，就是咱的三位一体的上帝，值得咱尊敬。无对，咱这摆少年人祈祷较检体无遐尼八股啊啦，这叫八股啦伊唔系咱真嘴讲啊，亲爱的主耶稣啊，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亲爱的，咱的主要说的买当讲亲爱的主啊，那意思，所以因阿某甲恁带来讲亲爱的，迄嘛是表示你对伊的爱，甲对伊的尊敬，你知无？叫有听落拢无甲我反应者。你对你的太太、对你的先生买单，讲亲爱的，那是一种对他的一种崇拜啊，不是甲当作神啊，是爱他，所以少年人讲，亲爱的主耶稣，较亲密，但是无失去尊敬的心嘛，所以咱头前就是要用尊敬的心来祈祷，表明咱的上帝是全知、全能、全爱。上帝，嘛3项呢，全能、全知、全爱，所以咱会当来到伊施恩宝座前来祈求伊啦。这头前用崇拜心。第2项，
有时咱咧祈祷，你看彼得看到耶稣伫海面顶咧行路有无？伊嘛要学主讲好，我嘛要甲阮先生共款，好，伊嘛安尼勇敢，一马当先就行落海底啊。结果咧，就要沉落来有无？伊发啥？4字啊！主啊，救我！安尼是毋是祈祷？是啊，毋过是伊无照这样来啊，无讲啊，现在，有无？伫经过中间，这嘛是种祈祷啊！主啊，救我！毋过你若伫平常啦，咱学习就讲，你毋是将你要求的事直接就讲啊，你爱有第二样就讲有感恩的心，所以牧师今日甲咱分享，这是正常的情景的时阵啊，像彼得迄是例外啦，迄种是紧急的，都毋免照安尼来所以第二样讲感恩，咱用尊敬的心称呼上帝了，咱来摆列你的感恩的事啦，就是讲上帝你要神爱笑，上帝对咱有甚物款的恩情？有啊无？有啥物？输你食，输你穿，输你借钱免还，咁样呢？毋是安尼啦，当然爱神爱笑啊！上帝你互我拄着什物困境，你互我拄着什物问题，拢会当安尼平安经过啊！你引带我，有无？咱将这感恩的事甲列出来，练习哦。你去思考上帝对你有啥物稳定的事，所以对上帝的保守，伊眷顾咱，伊逐项的赏赐，无论大小，拢爱摆咧伫上帝的面前，用感恩的心，甲上帝称谢啦。这是第二个步骤步骤。第三，爱忏悔。忏悔即马是农历的7月啊，对不对？我昨有看到电视一个报道，毋知伫咱台湾啊，讲7月初创啥？鬼门开，有无？开鬼门啊！拢要互遐什物好兄弟啊，有无？互因出来安尼啦。毋过有一个地方我袂记，应该是南部啦，我看到袂记。因迄个庙真特别就是讲，伫迄一天，有人就爱写写一寡，你爱写一寡你忏悔的事啊，然后压一个用一个黄色的三角圈啊，压价你听无？然后爱行2公里的路，到一个所在，敢若天主教迄个告诫有无？告解，然后有一个法师在甲你个行啦，烧掉，等于讲你所认的这个罪拢甲你消除啦。这因的信徒讲真有效呢。感觉心要加偌安尼迄重担加偌轻呢。这就是咱咧讲的下罪悔改。所以来到上帝面前的人，你也看民间的宗教就安尼做啊。何况咱所信的是真神上帝哦。请问你的祈祷有包括悔改也无？有忏悔也无？因为上帝是圣洁的上帝。你若甲一个清气圣洁的人徛做伙，你会感觉家己安怎？哎呦！你若无洗身躯，恁某要互你就眠床是困无？臭光光，去洗再来，会安尼袂？爱清气拢嘛安尼，无咧，无爱清气就咧，大家敢若莫讲迄啦人做伙就物以类聚安尼不是圣洁上帝伫伊的面前，咱会感觉其实一个有话拉善的人，咱是罪真重的人啊，所以咱必须来
认真悔改 ，repent。各位，什么叫做悔改？有当时啊，咱要困之前，咱拢去想讲啊，今仔日我发生什么代志？咱拄仔想着讲啊，什么人今仔对我真歹？有无？好，讲我的歹话，对我歹声嗽，啊，今仔日安那得失我，喂，哎呦，啊，心内安那愤愤不平。有当时实是误会啦。有当时也嘛你家己起毛事的问题。我咱真少见到讲我今仔日毋知有讲什么话去得失什么人无？做什么代志，互人感觉伤心无？啊，像我对不起什么款的人，啊，像对不起上帝也无。咱是逼困的进程，咱有为着今仔日咱的言行举止，甚至咱的心态，什么叫做心态？骄傲是毋是这种的心态？看人无，有无？我比你较好，我比你较有钱，我比你较乖，我比你搁较守规矩，有无？这嘛这种骄傲呢，是毋是说？有当也无感觉呢。所以你的心态是啥物？也是讲你有一寡污的拉三的心。耶稣讲，你若看到一个负责人，心内动了淫乱，讲迄就是惊奸淫啊，有严重无？人的心思，人看袂到，毋过上帝是监察人内心的上帝。你咧想啥物，上帝拢知。所以你的心态、你的心思，嘛是要伫上帝面前，你咧想，我有得罪上帝啊无？我有伤害别人啊无？而且，迄个忏悔是诚心啊！我都讲悔改是毋是？甲人讲啊，我反悔啊，毋过拢无改，嘛是照原性。我的个性就是安尼啊，有啥物我就讲啊，对吧？我以前就捌牧会时捌一个长老安尼忽然间我咧开会嘛，毋知讲着啥，压起来，就敲，我要甲敲呢，迄警教的牧师，我讲某长老啊。你唔好冲动啦！我个性就是安尼啦。我讲唔通安尼啦，需要忍者啦，对不对？什么代志大家好好讲，系啊，这就是原性不改。你嘛才虔诚啊，你嘛才属灵啊。咱拢自认我家己，亲像迄个法利赛人共款，到伫圣殿祈祷的时，上帝啊，会要讲我逐日拢禁食祈祷3摆，我拢11奉献，我拢有安怎？我无亲像迄个抽象的，有无？你嘛是咧祈祷啊？毋过这是什么祈祷？邀功啊！咧共指责，伊讲为了家己的罪咧忏悔无呢？所以你得爱诚心忏悔，求上帝赦免。所以咱的祈祷绝对毋是咧指责别人，毋是咧论断别人，是检讨你家己，你有犯着什么罪啊无？得罪上帝还是得罪什么人无？若有求上帝赦免你，咱的祈祷就会当上帝听咱的祈祷。你若无忏悔的心迄就亲像风台天有无？电线叫拍断去。断线去，还是断闸去，你要怎样甲上帝通话？就收讯不良啊，你听无？好，过来第4项叫做祈求，所以就照步来崇拜，过来咧，感恩，第3忏悔，然后到祈求，好，忏悔认罪了后，咱就当甲上帝祈求。祈求什么？求伊伫危险的中间保守我，伫欠亏中间赏赐我，伫我要选择的时启示我。
求主带我向前行。哪来每一摆祈祷，你拢会体会到，咱来到上帝面前祈求，伊就会赏赐。咱会当去体会，所以祈祷其实是一种的体会，上帝甲你同在。最后强就是代求啦，为家己祈求了后，唔通袂记为别人来代祷。为什么人祈祷？咱的纪念伫患难中，也是伫欠亏中间，这兄弟姊妹，甚至咱全世界人类同胞啊！有当你想，我要祈祷啥？我祈祷无5分钟我就困去啊！后来直接我甲咱分享，这个5根手指头的带球来，咱看你遮手倒手不要紧，来，捏起来，咱有几支砖头啊？第一支叫做啥？大富翁拇指，就是甲你上亲的人，你的亲人，你的朋友，有无？有啊无？绝对有的吧？你为因提名祈祷，上亲的就是你的太太，你的先生，对无？你的囝，你的孙，你若安尼来祈祷，甲想这什么朋友，我甲他当心团结就好，大家人名记得了无？祈祷会完无？要紧轮流啦，吼！今仔日为什么人祈祷？做亲友。过来第2载，食指安怎讲？听对咯？记载，记哦，叫记啦，吼！多谢哦，叶老师。记载，来讲一遍来。记载，下咱罗水教做福气，有这叶教授伫遮，做咱的指导啦，吼。后来就是为着咱的指导者、监督，比如讲老师啦，有无？吼，也是讲咱的顶师啦，吼，为因祈祷，爱无？哦，迄老师有够严，我咧替伊祈祷，顶师拢要管我，你替伊祈祷无？哎呀，祈祷互伊对你较好个啊，工作歹较少个啊，吼，好啦，咱来为着指导者祈祷。好来，中载，哦，这我也讲吼，中载就是上悬的嘛，为着咱的政府领导者祈祷，爱无？我来，我是反对党的，我哪要家己祈祷？我都要叫伊落台啊！袂使呢，吼，不管是总统也好，市长也好，立法委员也好，议员也好，因就是咱的领导者。敢是呢？咱来顺服降服呢，吼，不管怎，伊就是为着咱的国家的政府，咱的领导者来祈祷。过来，第4载叫啥？啊？拜哦，拜载无名指啦吼，较无讲无名载啦吼，拜载好，谢谢哦，我今日嘛学着吼。咱国语无名指，是为着这个软弱的，人看袂上目的，有破病，像失智的、忧伤的人，有无？软弱的人，没有为着这人祈祷。咱就无拢有看这病痛有无？咱有逐工天祈祷啊无？我来最后，这句什么赛？买精彩对，小指为你家己。最后咱才为家己，互咱能够温柔、谦卑，安尼好唔好？好来，所以这叫做代求啦。第2项，咱今来讲咱的主题。不住的祈祷，就是祈祷无煞。咱拄仔所读这段圣经，是耶稣所说的，譬如路加18章第1节到第8节，耶稣跟人讲，着祈祷，着常常祈祷啦，有无？意思安那？唔通失志，无毋对。为什么安尼讲？因为是你祈祷求无一定会得到呢。耶稣无捌讲，讲有讲。囡仔要求什么地方？要爱一个，互伊给他糖，
哎呀，要这后一支剑，危险嘛，敢毋是呢？毋过，伊要讲的这个譬如就是讲，某一个城有一个不义的官啦，啥都不义的官，就是讲吼歹官啦，毋是这官吼，嘿，是无好的官，吼，拢安那欺负善良。共受这不义之财，安尼嘛无惊上帝啦，真老实讲，咱的社会有即款的官无？有哦，真济哦，是毋是？啊，无咱定定有迄种贪污的，无收贿啊，佮家己讲是清白，无遐支持者讲要释放某某人，迄就是有证据嘛，伊无惊半人，无惊世间人，所以即特别有个人讲法官就是安尼，讲有钱安那，骂生啊，无钱咧，换死啦，这叫做不义之官。所以伊讲有一个寡妇，因为互人欺负，所以就去求这个官替伊伸冤。毋过伊安那，伊无哭哭啊。伊无钱啊，寡妇啊，对不对？伊无钱通甲乌洗啊，伊要插伊无？唔爱插伊啊，毋过伊手下功夫，一直去甲落啦，去甲填啦，不断去救伊啦，这个不义之官，你有够啰嗦啦，有无？为着安那要省这个麻烦，就讲好啦，我替你伸冤啦，安尼啦。主要目的是讲，去摆脱伊的这个高甜安尼啦，是安尼呢。所以耶稣讲这譬如，伊佫讲啥物？讲何况，这个对咱有读过吼。伊讲何况上帝拣选的百姓，明日后叫伊。伊也为着因宽容，竟无要替因伸冤吗？第70页上帝唔爱替咱伸冤，所以伊对咱这百姓世间人的慈爱，伊的确真愿意为着咱伸冤。所以咱定讲伸冤在上帝，用安尼来彰显伊的公义。其实不罪祈祷嘛，是在考验咱的耐心咯。祈祷若是变魔术，安尼无啥物。变魔术就讲来，手巾啊摕出来变做一支棍啊，有无？这魔术师哪得搞？上帝是安尼吗？还是讲迄个阿拉神灯？说的，主人要我为你做什么？安尼无？祈祷是安尼吗？毋是那安尼这个祈祷对咱的信仰无啥物帮助，有时咱只有甲得意忘形啦，伊甲上帝当作是咧咱的奴隶啦，咱是主人，上帝是咱的妾佣啦，知道？我们甘泉有一个作者叫做考门夫人，伊捌讲过一句名言啦，我无晓得。讲无食物件，袂当照着祈祷来得到，除非迄个物件伫上帝旨意以外。真深哦，毋知恁听有无？国语是讲，没有一件东西不能借着祈祷求得，除非那件东西是在神的旨意之外。意思讲，若无下上帝旨意，上帝若无允准，咱的祈祷就无效果啦。你听有无？简单讲就是安尼啦。所以咱的祈祷爱下上帝旨意，有适合你，有适合上帝旨意。若下伫上帝旨意，伊一定会听，嘛会想出来。所以咱有耐心，不住的祈祷。所以就是讲，祈祷一摆无效，你阁继续祈祷，有当时莫调整你的心态哦。你知意思无？那你的囡仔甲你讲
妈妈，我祈祷，你会予伊无？会无？啊，你爱祷啊，要创啊？危险嘛，万一上着家去，啊去上着别人要安怎？无合理要求，你袂予伊，啊是讲啊，爸爸，我要1000万。你那人讲要1000万，啊要创？你总是要问个清楚啊，迄叫做无合理啦。安尼，就是对伊也无帮衬，咱都袂答应伊嘛。所以咱的祈祷嘛要调整。若无哈，上帝赐顺讲不做祈祷，上帝应答甲赏赐，常常会忽然间来，亲像落雨共款。你看以利亚，先知以利亚有无？当时经过3年偌久，全国拢大扫无落雨。哇！伊甲迄个巴力450个假先知挑战有无？因伫迄个450个伫迦密山底下大声求叫因的巴力降落大雨，嘛是无效。总是以利亚一个人，以恳切呼求真神上帝，就做安那降了大雨对天落来。哈王，才煞去大雨甲伊阻挡着啦。所以咱摆经历这款亲像戏剧性的效果，咱就会当耐心不停的祈祷。或者信徒讲啊，如果我那说无用的时阵我无法度安静落来祈祷，要安怎？这就是因为咱平常无祈祷的操练。祈祷的操练，你若到家是，就算讲你伫做无用的中间，你嘛当安怎安静落来祈祷了。所以要做每项代志之前，咱先学会晓祈祷。至少有3项功效。第一项，袂计较偏差，甲迷失。就像你要做什么决定，做什么代志之前，你先祈祷。是我即摆要买菜，比如讲，求你引带我，系无？像买菜这种代志就爱比如讲你逐工去菜市仔嘛你有祈祷有啦上帝祈祷，互我今仔日当买个较俗的菜。迄足歹讲的拄啊较着时的啦，较青的啦，神圣的。来，不管什么代志，你就先祈祷，袂偏差，袂迷失。第二样，上帝啊，你带我行。你伫我头前，亲像雇羊的人，我带羊伫头前行。当咱拄着危险困境的时阵，伊会先替咱动，对不对？有上帝咧引带咱就会当加较平安啦，较稳定。第三，当你祈祷的时，上帝赐予你有毅力，毅力在安怎讲？那叫做毅力，是不是？我口头塞有差不多耐力的意思啦无嘛是坚定啦要紧，这敢若是国语啦，台语就毋知安怎讲。我嘛食到遮济岁嘛拢有诶台语也无啥人讲，无啊读得毅力安好无？就是讲有迄个意志力就是互咱有坚定的意志，完成所要做的事啦。后来不做祈祷，其实是对家己上帮助的啦。有一篇见证文章安尼写，讲有一个作者这篇文章我读了真感动。伊拄着一个伊讲有一个无家可归的人，拄着伊甲伊讲，这个是一个女的一个姊妹啦伊讲你知影我无家可归什么意思？游民啦，无厝通住，流落伫街头啦，你知道？伫街头咧困。伊讲我流落伫街头，上痛苦的事就是孤单。伊听了后，伊无感同身受有深深的感受啦。但是我伊10年前
伊的丈夫嘛过身去，所以感觉真孤单。伊讲啊，会记有一天，伊的囝、伊的孙哦，拢转来，甲伊做伙住几啊天。毋过最后伊嘛是爱走啊，因为因的厝啊，哦，真顶个月阮囝婿啊带2个查某孙转来，哦，我嘛做不下来，啊，真老热，但最后嘛是还阁转去美国，啊，就安怎曲终人散了，哦。人去楼空，哇！讲迄个孤单感吼，其实讲一个，敢若一直吞食伊啦，互伊足痛苦的，足歹忍受的啦。哦，伊就困求上帝，用宁可互我啦，巴肚枵，互我寒，饥寒交迫，宁可互我破病，百病缠身，嘛莫互我陷入即种真恶的忍受的孤单的中间啦。你捌孤单过无？有时哦，那个暗时的时候，我无算拢会较早起困。哦，比我较少年的，我拢晚困惯势啊，就像我家己一个，迄孤单嘛会呢。明明知影讲啊，阮无算咧困啊，还嘛叫我你较早来困的，我嘛。会感受迄种的孤单，啊！这个作者来讲，伫咧孤单无法度困的中间，伊讲伊就起来开始为着一寡甲伊共款的朋友祈祷啦。伊想着啥物？有一个太太都要离开世间的一个朋友，伊太太都要离开，伊有迄个朋友祈祷。个另外一个，伊想着小翁婿放杀的朋友，叫因翁家放杀啊！这人嘛真可怜。提祈祷，佮想着讲有一对囝儿2个囡仔吼，离家出走的夫妇啦。哦，讲来嘛真可怜，对不对？嘛为着这对夫妇祈祷，佮想着讲啊，伊的隔壁厝边，吼，去住疗养院，伊为伊祈祷，所以迄个祈祷的名单就安尼想着。足侪人愈济愈想愈济愈济愈长，伊佫讲，最后伊嘛想着讲，最后所嘛伫死位架顶，互人顶伫死位架顶迄个受苦的时，一定嘛是真孤单。有无？咱的主孤单无？伊讲啥物？爸啊，你啥事？离开我，伊想到安尼是讲，咱的主就遮尔孤单，何况是咱每一个人。所以每一工是，伊讲，当我为着遮个人咧祈祷的时，我发觉讲，上帝相时嘛将我的孤单拢提走起来了。阿门。我看到这个文章，我足感动。你孤单吗？有人比你更加孤单。你若知影为因祈祷，所以不自替别人，替比家己孤单的人代祷，上帝最后嘛，甲这个人伊的孤单提走，这是何等水的代祷啊！咱入面要念圣诗349首哇，祈祷的是祈祷的是。只是叫我，咱来享受这个祈祷的美妙吼。最后，还是我讲较久吼，来，我要来分享祈祷甲行动。咱常听一句啊，祈祷就好啊啦。我要讲这真危险哦。唔想祈祷了，就无代志哦。咱就说祈祷好就拢交上帝啊，唔免付出行动。唔对哦，雅各书安怎讲？雅各讲，信心，咱看后壁一句，信心若无行为是什么？是死的。虚浮的人呐，你因为知道没有行为的信心是死的吗？可见，祈祷若无行动，
嘛是死的啦。祈祷作用就是讲，要提醒咱，有备心爱去行动咯。嘛要提醒咱，都爱起来行动。咱看耶稣伫克西马尼园有无？带学生去祈祷，迄是天人交战。耶稣知影伊的死期要到啊，人要掠伊，伊要受掠、受苦、受死。毋过伊的三个学生啊，伤忝啊，要困去。他说：“甲因讲什么？担通困来安休啦，担通困来安休啦。人子受要入罪人的手，起来，46节，三角行，迷外的人滚啦，起来，三角行，起来，我们走吧 ，Let's go。”这好真好的模样啊，就是耶稣伊要付出的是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行动啦。伊毋是讲秘伫克西马尼，咱就无代志。起来，献上咱家己行动，我要来拯救世间人。这好咱真好的模样，就是跪落祈祷了，爱起来付出行动，付出咱的时间。咱的心力、咱的金钱，甚至咱的性命去行动，安尼才有意义啊！无你讲你关心遐看病人啊，请问你捌去甲看过无？敢若替祈祷安尼有够无？无够呢！祈祷了嘛，去甲看者，上好伫伊面前替伊祈祷，甲关心、甲鼓励。即摆我最后讲出电影来做结束，还是今仔时间有拖长。这电影叫《海神号》，毋知你捌看过哦？足久啊！较有岁人应该捌看过。这电影是咧描写，我简单讲，一只游轮，一足者旅客，哇！伫咧航行的中间伫咧海面顶咧，嘛拄着祭旗，大家拢到伫迄个宴会厅。来庆祝来跳舞啦，食物件、啉酒啦。哇！这个游轮就行去，碰着冰山，砰！大海啊，规只船变过来。迄是足大只的船呢。大家惊到要害啦，惊慌失措啦，来，当时发生3种的现象。有一个天主教的信徒。甲信徒，来，天主教徒拢来，咱来祈祷，甲因安慰。伊讲你毋免惊，咱留伫大厅中间，天主要甲咱同在，咱留伫遮等主来甲咱拯救，我后头就顶船啊。遮人拢无行动，就伫遐。再来，有一个基督教的牧师，嘛共款，自就信徒祈祷了，讲来，咱祈祷了，赶紧对我行。因为啦，迄船头已经变下底，船底变做伫顶悬冰船嘛，所以来经过迄个锅炉啦，足烧的啊，船迄个火炉结果这个水已经灌满啦，迄个船的船舱烧着迄足烧的锅炉，已经冰到伫船底啊，真不能，迄个牧师因为帮衬一个足惊的旅客行过，我家己怎去爬迄个真烧的迄个铁机啊，就砰的落去伫火焰中，这牧师上来牺牲去。加在所有行到船底，船底已经伫顶悬啦。这个旅客因为用铁条大声咧讲，有救援的这个直升机的人听到，有声音，因就赶紧啦，来甲伊挖开，甲这人拢救出来，甲伊挂开。迄船底咧放因为听到讲，所以这人拢得到拯救的。搁另外第三群的人，无共款因行伫海底时，
无祈祷，毋过有行动。毋过这个行动是错误行动，吼。因共款，因并准了，牧师嘛讲，哎，恁爱行翻头啦，莫行，吼爱行去船底才对啦。无讲，应该拒绝，结果嘛共款拢沉落去海底。好来，所以这三种无共款的表现的人，第一种身负职权的人，只有祈祷有行动无？无，因就伫安尼伫遐等就好，祈祷了交上帝啊。第二样，无属职权的人是安那？有祈祷，无行动，对无？哦，因知影爱安那行，爱安那求迄个拯救。最后加是海底无祈祷嘛，无个有行动，都是错误行动啦，对不对？三种的结局拢无共。其中只有祈祷个有行动的，老师所带领这群人得到拯救。这出电影互咱真大的启示，就是讲，请问恁若是这个船顶的旅客，你要选择倒一种？应该是祈祷了爱有行动无？爱，安尼才是正确的。后来，世间有真侪事吼，上帝伊就当家己完成。咱想讲，上帝你就去做就好啊，你会当有哦，无变做有啊，是不是呢？迄叫做创造啦。毋过吼，上帝更较爱人甲伊同工做伙来完成啦。所以保罗捌伫哥林多前书安怎讲？吼，因为咱是甲上帝同工的，恁是上帝所建造的产地，所起造的房屋。好，若是安尼，愿咱一生拢是祈祷无煞，不住祈祷，嘛无停的行动，甲咱的上帝安那做伙同工，好唔好？阿免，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赏赐阮有祈祷的权柄，互阮会当直接，免通过早时的祭司就当甲主亲近，甲你沟通，甲你恳求。今仔日嘛教示阮祈祷的功课，以及祈祷的迄个精神。主啊，阮需要操练，阮需要不住的祈祷，亲像呼吸共款，祈祷无煞。求你帮助阮，通过祈祷了后，阮会要付出行动。阮开始来为阮祈祷的对象来关心因，来帮助因。阮嘛为着教会来祈祷，使阮知影，阮咧超找适当的牧者来请做阮的牧师。阮也已经有一个过程，也要进行监选的事宜。阮也求主祝福罗州教会以及阮所要监选的牧师，拢会当诚做上帝你心所下意你下你的心意的牧者，来诚做阮信任的牧师，甲阮同心合意来行福音。求主来成就这个事，也祝福阮罗州教会嘛，诚做一个祈祷佮行动的教会。愿主赐福，听阮的恳求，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来求，阿门。感谢牧师的进度甲勉励，咱参加体力吟回诗，信息第349首，信息第349首，祈祷时即时极好。祈祷的心，即时极好，我心我理修尽烦恼，可通受困，疲惫平静，将心所爱祈祷无停。我把土地
感恩的心来奉献，请思源的同工来实现。请大家起立来吟奉的诗。我的情愿献予你，因此拢叹你情。我会早起你受死，甘愿因你对起舞。阿门。请坐。请大家来念今仔日的金句。记载伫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第17节，咱台语来念2遍，请。着祈祷无煞，着祈祷无煞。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第17节。咱三个来关心教会的事，今日有第一届来教会的兄弟姊妹无？好，咱三个关心甲带到吼。本会的消息，今仔日是教会甲社会奉献主日，教社委员会主要事工国内外纪念救助、社群关怀甲宣教、社会公益甲和平、永续环境。这个吹丹纳斯台风加上连续的暴雨，直到台湾中南部地区灾情惨重，请兄弟关心大岛奉献支持。第二，9月初六。拜六上午9点到12点，台北中会传播部举办初阶中级训练会，专题团队配搭合一的事项。第二，教会转化甲治理，地点伫大洲岭教会。今仔日报名截止，请中级同工请踊跃报名参加。第三，本会信德奖学金申请学生自费出席率达到2/3以上，对9月初1到9月27日止，请填写申请书甲交成绩单，对办公室收件。各小甲各中的成绩单为批量的方式陈列书等级，无法度看出实际分数，请减负载明实际分数的成绩证明书。学校另外申请。第四，各单位请伫9月27日之前完成年度同工选举，将名单以书面送到办公室。第五，9月28日主日举行耶和华礼拜，地点复兴农场。迄天上午7点50分，伫泸州区公所集合，8点出发，下晡4点回程。第六，礼拜后1楼联谊厅沙发区是新人的接待区，请甲同工协助引带新人就座，也请其他兄弟来让座位。第七，每礼拜三暗时8点，读经祈祷会，欢迎大家
踊跃参加陪读圣经、守望教会彼此代祷。团结消息，主日学今仔日华语长礼拜后12:15伫教会2楼教育馆召开儿童主日学同工例会。集体相通，请兄弟姊妹为着教会集体来关心甲代祷。以上，咱三个人信息，要变是信息394首，信息第394首，请大家起立吟两首。咱愿徛伫三甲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愿恁大家得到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常常甲咱众人三甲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咱明道闭会。